叫还能用吗？没问题的，只要大家齐心协力，一定能让这辆老爷车焕发青春。是啊是啊，我们还要开着它去湖边度假呢。没错没错，熊大鸡，一起来吧，一起来。既然你们兴致这么高，那好吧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熊大鸡，接住！哇，大功告成！出发！微风拂面，真舒服。这种感觉真爽！臭鸟，飞地大小便！笑什么笑呀？你想挨揍了吗？还不专心的开车？哦，是。哦，是小鸡的声音。他们在那个车上，跑呼呼，快追！今天我给大家做饭，嘿，青春们，燃烧吧！这马上就开饭了，啊，好香啊！困呢？好香，是玉米。哇，玉米，这个好大呀，我的。玉米。鸡丁，这么大的玉米，你吃得了吗？这个玉米是我的。你就让让我老人家嘛。不给。给我。我的，给我！真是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的。停下！我想请问一下，现在谁在开车？熊大鸡！快追上了。太好了，小鸡们的车子好像出问题了。是啊是啊，机会来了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加速。是。自动驾驶启动。我早就给车子装上了自动驾驶装置。喂，你们没事吧？刚才吓死我了。现在就可以安心的吃饭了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我也要吃。你们太不够意思了。等等我一起吃啊。路线已重新设置。哇，小龙的厨艺真不错。小龙，师傅以有你这样的徒弟为荣啊。师傅，师傅，你是在夸奖我吗？
师傅夸奖我了，好开心，好开心的。师傅，我以后会更加努力的，一定要做出最最好吃的东西给你吃。小龙这家伙还真会拍马屁。小龙，我看这菜已经够多的了，你的新闻是已经知道了，快过来一起吃饭吧。师傅教诲的是，来了来了。胖乎乎，快点快点，快点再快点啊，冲啊！四代祖先保佑，这回一定要抓到鸡。胖乎乎，他们就在那个车上，我们上。是。这可恶的汽车尾气！小高高，我们还是等这股烟过去了再追小鸡吧。不管是什么，都不能阻挡我抓小鸡的决心。追呀！小高高，小高高，你振作点。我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。我来整理一下我们这几天的生活垃圾。怎么回事啊？青春啊，燃烧吧！嘿嘿嘿，这次就不怕烟了。胖乎乎，我们上！可恶的小鸡！鸡丁，车子是不是越来越慢了呀？难道是走错路了吗？放心啦，只是上坡而已。哦，那就好。这些小鸡怎么开到这种鬼地方了？胖乎乎，加大油门！是是是，油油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！抓到了！小鸡们，你们的自由行该结束了，终点站就是我瘦高高的肚子。祖先保佑，终于可以吃到鸡了！救命啊！快救我！祖父，怎么回事啊？胖乎乎，坚持住！我来了！瘦高高，快帮我！快跳上来！看准了跳！你这个笨蛋，干嘛把车拉动了呀？我没有啊，它自己动的。真奇怪。要抓上来了！车轮动不了了，天哪！出现了！为什么？痛死了！还来！祖先呢？
谢谢使用本次导航，本车已到达目的地。哇，快看呐！哇，真漂亮！哇，太美了！快快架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，热气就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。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